OK，那我使用这盏小灯块哦。OK，那我使用这盏布丁灯快要1个多月。那我使用这盏布丁小灯快要1个月了。那我可以跟大家好好分享我的使用心得。那第一个呢，就是它在小小空间，在室内空间真的非常好用。如果你想要一个硬光，单纯就是硬的补光的话，你可以直接做照射是没有问题的。那你如果想要一个更均匀、更没有指向性的光线，你可以加上它附的柔光罩，可以让照射的范围更宽广。那你如果想要让光线变柔和，你可以用室内的墙壁来做反射，或者是透过控光幕，ISO 都不用拉到太高，可能1000左右以下、1000以下都是一个合理的范围之内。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当我使用这盏小小布丁灯，我使用这盏布丁灯已经差不多1个月了。那我们可以好好跟大家分享我的使用心得。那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小小的空间，在室内空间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如果你单纯想要有一个硬的补光，那你就可以直接做照射，这是没有问题的。那你如果想要一个更均匀分散的光线，你可以加上里面附的柔光罩，就可以让光线更没有指向性。那你如果想要一个柔和的光线的话，你可以反射墙壁，或者是透过控光幕，这样子都可以轻松制造你想要的光源。那我自己最喜欢的使用方法就是我们把最喜欢的使用方式就是我们把这一盏小灯放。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式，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式就是用这盏小灯来反射一个墙角。就是如果我们忽然想要那个墙角，那我最常使用的方式就是把这一盏灯来反射墙角，一个阴暗的墙角，像是那一个墙角有点暗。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式，那我最常使用这盏小灯的方式是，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式是比较黑的墙角。那我忽然想，那边有一个光源过来，我们可以轻松的拿这盏灯这样子做反射，就让我们那边有一个补光的效果。重点是它这个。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式就是，我们用这盏小小补光灯去补一个。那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方法就是，我们拿着一盏小灯去反射一个墙壁来打我们想要的主体。第一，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更柔和的光源；第二，我们可以来，Jesus。那我自己最常使用小灯的方式是来打。那我自己最常使用这个小灯的方式是拿来照射。那我自己最常使用这盏小灯的方式是来反射墙壁，像是那一个墙角有点，那里有一个光过来的话，我们就会有一盏光来勾勒人的线条。这真的是非常非常，因为这盏小灯它的照射面积非常非常的广，所以你很轻松的就可以填满整面墙壁，来制造一个柔和的光源。那它的输出强度也还蛮足够的，所以你这样子打，其实效果是还蛮棒的，是吧？